咸水溪两岸自然环境真水，嘛是台江国家公园甲国家级湿地范围。不过2年前，市府要推动卫星电网、提顶自行车道以及太阳能发电系统等计划，已经委托顾问公司拍算设立架台，每500公尺一个阶段，预计全长1500公尺。对此，地方保育团体相当烦恼，将破坏景观、威胁生态。所以上午伫市府所召开的说明会中，表明伊毋是主动种田的罪名，而是爱土地、爱保护20-30年来好不容易营造环境，甚至认为干报过后，因如反对，要求依法行政。咱的堤顶的顶悬，迄是属于紧急的防汛道路，抢修了咧抢修的道路，你甲起这个落去。是毋是日后若准则讲，万不一个情形之下有发生破堤还是安怎的情形，这要如何来应付？这2个露水林正拄伫你的光电板，这500公尺，伫你这个500公尺的对面边尔。你看你这个物件做了，这个物件阁有电吗？我希望讲你一个示范区离开这个所在，要怎样示范你去示范，不要让我们背了一个好像我们要来阻止国家发展光电的骂名，真的给考虑一寡啦。伊也伫国家公园的边啊，伫湿地国家级湿地内面，所以阮感觉是生态敏感的所在。水利局，你会当用即届因湿地拄要检讨的时阵提案，看有适合做无？一定要依法行政。面对乡亲甲保育团体顾虑，会中水利局、直属单位地拉河川局以及干务局等单位拢出面澄清，嘛强调该计划是全台第一件伫堤顶设自行车架台来通行并且发电，所以一定会认真兼顾生态甲绿能，而且目前拢是沟通说明阶段，甲地方共识才推动。考量就是说，在原有的自行车道上，因为当初很多民众是希望有可以遮阴的设施，那我们的起初的发想就是说，希望借由光电做那个棚架式的光电，然后像清水路那个案子一样，然后提供遮阴设施，然后兼顾发电、绿电的功能，然后所以在现有的水泥堤道上去做，只是这个就是民众跟生态团体他们。民众的话是希望有遮阴设施，然后那个维持自行道的功能。那生态也是希望说能够不影响到鸟类的那个生态。所以我们在这个问题上，希望能够听取民众的意见，还是 NGO 的意见，然后去看能不能达到一个共识，或是一个比较好的解决方式。会中保育团体坚决要求撤销该案，改去其他地点来设立，也无将串联其他团体反对到底。台南新闻，阮子采访报道。